Hello， 石永基，你在吃什么？卷饼。卷饼好吃吗？好吃。马丽婷，你到底吃什么？也是卷饼吗？请问一个多少钱？1.5欧元。好、哦，不错吃哈、哦。超好吃。不错吃。这卷饼是沙威玛的吗？就是它的肉是沙威玛切下来。切下来。哇，这边现烤的哈、哦。哎，请问这是哪一国的啊？是不是印度的？还是希腊？怎么感觉好像是印度的？哦，这里好多哦，沙威玛时期的。我去土耳其有吃到，林林总总的有这么多。